伊朗局势动荡，习近平选择冷眼旁观，被指在全力与伊朗切割，甚至惹毛了俄罗斯的普丁。同时，中国战狼外交在人称非洲之角的索马利亚意外示弱，外交部长王毅临时取消历史性访问，被戏称为紧急放鸟。这一切看似毫无关联的事件背后，其实串起了近期国际政治的惊险剧情。当美国重拳出击，中俄角力升温，中国会选择挺身而出，还是步步后撤？狼性十足的外交战狼，此刻是否真的怕了？我们将深入探讨这些问题，用通俗易懂的方式带大家抽丝剥茧。故事要从2025年底到2026年初国际局势的巨大震荡说起。美国在拉丁美洲和中东接连出手，让中国措手不及。首先是委内瑞拉，美国总统川普在上任不久后，突然对委内瑞拉政府祭出雷霆行动。据报，川普直接下令特种部队突袭委国总统府，逮捕了委内瑞拉总统马杜洛夫妇。这场震撼全球的斩首行动在短短几分钟内结束，美军展现了惊人的精确打击能力。一时间，委内瑞拉政权更迭，川普甚至自封为委内瑞拉代理总统，全面掌控该国石油销售与收益。中国作为委内瑞拉石油的最大买家，原本喜滋滋派出了2艘悬挂5星红旗的超级油轮前往装载石油，打算趁乱捞一笔。然而出人意料的是，这2艘油轮在大西洋上忽然中途掉头，灰溜溜返航，空手而归。原因无他，没有获得美国许可就赶去装油。美方的警告让中国也不得不认栽。这一幕让中国国内的民族主义者们气得跳脚，网络上的小粉红们怒斥这简直是奇耻大辱，堂堂大国居然被迫对美国低头，在能源利益上碰了一鼻子灰。就在美洲局势翻转的同时，中东的伊朗也陷入了自1979年伊斯兰革命以来最严峻的内乱。2025年12月底，伊朗国内爆发了全国性的大规模抗议示威，起因据称是经济恶化，物价飞涨引发民怨，随后迅速演变为要求结束神权统治的政治抗议。伊朗当局出动了震爆力量试图平息示威，但抗争越演越烈，遍及多个城市。进入2026年1月，短短2周内已有超过500人在动乱中丧生，其中包括抗议者和安全部队人员。德黑兰当局强力断网封锁消息，但种种视频和消息仍透过民间管道流出，显示街头冲突血腥惨烈，怒火难消。这场抗议被视为对伊朗神权体制的一次生死攸关的挑战，有观察家形容为新革命前夜。面对伊朗局势失控，美国再度重拳出击，川普政府公开声援伊朗示威者，总统川普更多次放话，若德黑兰当局胆敢大规模镇压平民，美国将不排除直接军事介入。这可不是说说而已，刚在委内瑞拉斩首示范过的川普，让人不得不认真看待他的威胁。美国军方频频放出风声，研拟多套方案，包括精确空袭、网络攻击、扩大制裁，甚至援助伊朗反政府力量等。川普更自称已与伊朗反对派领袖取得联系，扬言伊朗领导人私下求和，希望谈判，但他强调一切选项都在台面上。这番强硬表态激怒了伊朗当局，德黑兰高层警告华府不要算错账，声称一旦美军攻击伊朗，那么中东美军基地和以色列本土都将成为伊朗导弹的合法报复目标。中东局势一时间剑拔弩张，仿佛回到了火药桶随时可能引爆的紧张状态。在国际强权的角力下，伊朗国内的抗争并未退缩，反而越发高涨。每天夜里，德黑兰和其他城市都有大批群众上街怒吼，许多人燃烧轮胎，与震爆警察对峙，也有视频显示安全部队开火，甚至出现遗体袋的画面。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也罕见发声，对伊朗政府使用暴力镇压表示震惊，呼吁当局保持最大克制，尊重人民和平示威的权利。在国际压力和内外夹击下，伊朗政府宣布为遭美国和犹太复国主义阴谋所害的遇难者举行全国哀悼，但这举动并没能平息公愤。美伊对峙升级之际，中国的态度备受瞩目。毕竟中国与伊朗一向关系密切，今年还签署了为期25年的全面合作协议，是伊朗石油的主要买家和国际舞台上的重要支柱。然而，这次伊朗内乱与美国介入威胁之下，北京却异常低调，
官方至今没有强烈谴责美国或明确挺伊朗政权的表态，只有中国外交部发言人略带官样地重申了原则立场，中方一贯反对外部势力干涉别国内政，呼吁各方多做有利于中东和平稳定的事。然而，对于伊朗当局血腥镇压抗议以及美国的警告，北京保持了距离，既不站队德黑兰，也不直接抨击华盛顿。这种冷处理的做法被不少人解读为中国试图置身事外，自保为上。正当北京在伊朗问题上谨慎观望之际，一位俄罗斯人物的发言引爆了舆论。他就是亚历山大·杜金，这位被称为普丁的大脑和俄罗斯国师的极右翼思想家，公开对中国发出严厉警告。杜金近日受访时直言，委内瑞拉和伊朗都是中国的盟友，委内瑞拉已在美国打击下倒下，如果中国继续对伊朗的动乱袖手旁观，任由伊朗政权可能倒台，那么下一个倒霉的就是中国自己。他的论点是，美国正各个击破，今天拿下委内瑞拉，明天搞垮伊朗，之后美国的矛头必然指向北京。而如果此刻中国见死不救，以后中国有难时，也休想有人出手相助。杜金这番话措辞狠辣，迅速传到了中国的网络空间，掀起了轩然大波。一时间，普丁国师警告中国的话题在论坛和社群媒体上疯传，引发中国网友热烈讨论。从爱国青年到国际问题观察者，各种观点激烈交锋。有些人认为杜金句句见血，美国确实正在围堵中国的朋友，如果中国此时明哲保身，放任盟友一一被击破，最终将孤立无援。他们忧心忡忡地问，难道真要等伊朗之后轮到我们吗？还有人想起中国历史上的唇亡齿寒之戒，觉得中国此刻应该有所动作，至少表态支持伊朗，不能让西方觉得中国可以任人宰割，毫无反击。然而，另一边也有许多中国网友对杜金的敲打毫不买账，他们反驳说，委内瑞拉和伊朗的乱局是他们自身治理不善造成的，哪能怪中国？有人直言，自己国家不争气，为啥要中国去替他们火中取栗？更有人指出，美国巴不得中国跳下伊朗这滩浑水，这分明是个陷阱，中国才不上当。一些爱国网友甚至搬出毛泽东当年的名言，你打你的，我打我的，意思是绝不能被敌人牵着鼻子走。他们主张中国应该集中精力搞好自己该做的事，美国挑事就让美国自己陷进去，没必要每局都冲上去拼命。还有网友挖出了杜金过往的一些惊人言论来质疑他的动机。原来，这位被称作俄罗斯国师的杜金，早年曾提出过对中国极不友善的主张。据传，他曾鼓吹俄国应将中国新疆和东北从中国版图中分离出来，作为俄罗斯势力范围的缓冲区，甚至还建议莫斯科与东京、新德里联手肢解中国，把中国分裂成数块，以策安全。有中国网友愤怒地说，这人过去恨不得灭了中国，现在却装好心叫我们去救伊朗，安的什么心？由此，许多人认定杜金并非为中国考虑，而是为了俄罗斯自身利益在搅局。毕竟俄国目前在乌克兰战场上与美国阵营对峙，需要盟友声援，而伊朗若倒下，俄罗斯将失去一个重要支援者，向伊朗提供无人机给俄军等。所以杜金急了，才会跳出来大喊大叫。从这个角度看，他劝中国力挺伊朗，更多是替俄罗斯着想。中国官方对杜金的放话保持了沉默，没有任何直接回应。但杜金的警告确实点出了中国当前面临的两难。一方面，中国不愿卷入伊朗的内乱和可能的美伊对抗，奉行不干涉内政，以避免招致更大风险。另一方面，如果中国袖手旁观，看着一个又一个反美盟友倒台，中国自身的战略处境也在恶化。杜金所描述的情景，盟友尽失，孤军面对美国并非没有道理，这使得中国国内的战略家们不得不权衡，是应该冒险出手相助，以阻止多米诺骨牌倒下，还是继续韬光养晦，以免过早与美正面冲突。从目前迹象看，习近平政府倾向于后者，也就是谨慎自保。北京不愿公开与美国摊牌，更不想因为伊朗问题赔上自身发展大局。与此同时，美国的步步紧逼正在进一步压缩中国的战略空间。就在杜金警告传出后没几天，川普又抛出一项重磅政策，宣布
对任何与伊朗进行贸易的国家加征 25% 的惩罚性关税，声称这项命令最终且不得更改，马上生效，一时激起千层浪。因为首当其冲的就是中国，中国是伊朗最大的贸易伙伴，原油买家，中国企业涉及对伊基建投资，物资供应甚广。川普此招等于公开逼问北京，要不要为了伊朗赔上对美国高达每年3500亿美元出口，上兆台币顺差的经贸利益，这无疑是在中国的经济命脉上架了一把刀。对北京而言，选择其实是残酷而现实的，继续同伊朗做生意，则美国将重税伺候，中国经济雪上加霜。若为了避免美国报复而缩减对伊合作，等于拱手把伊朗推向经济崩溃甚至政权垮台的境地。习近平会如何选择？从前述委内瑞拉邮轮掉头的例子看，中国在关键时刻更可能选择避风头，保全自己。事实上，在川普关税大棒亮出后，有迹象显示中国企业和银行开始低调配合，美国制裁伊朗的措施或将因中国收手而更加奏效。简而言之，北京似乎决定在伊朗问题上逐步与德黑兰切割，至少暂时不会挺身而出，称伊朗渡难关。这种姿态当然令俄罗斯大为失望，但也在意料之中。中俄虽然近年愈走愈近，但究其根本只是各取所需的伙伴，远非生死与共的盟友。对中国来说，俄罗斯固然重要，伊朗也许是朋友，但都比不上自身的安危利益。相反，对莫斯科而言，希望北京更强硬对抗美国，是因为自己正深陷战争泥淖，需要盟友声援转移美国注意力。双方打的算盘并不一致，杜金对中国的呼喊更凸显了俄方的焦虑和不满。然而北京显然不打算被绑在莫斯科的战车上盲动，习近平正在精心盘算如何在风暴中明哲保身，即便为此得罪了俄国友人，也在所不惜。以上是在中东和全球大国博弈下中国的抉择。接下来我们将目光转向非洲大陆，看看中国的战狼外交又在非洲碰上了什么软钉子。每年年初，中国外交部长出访非洲早已是惯例，这项传统已持续了36年之久，象征中国对非洲的重视。2026年的新年首访，外交部长王毅按照计划要走访非洲4国：伊索比亚、索马利亚、坦桑尼亚、赖索托。其中最引人注目的是原定于1月9日对索马利亚的历史性访问，因为若成行，这将是自1991年索马利亚政权崩溃以来，中国外长首次踏足索马利亚，意义非凡。索马利亚地处非洲之角，战略位置重要，但常年饱受内战和恐怖主义困扰。过去几十年来，因内战分裂加上极端组织肆虐，安全局势堪忧，国际高级官员鲜少造访。中国此番安排王毅访索马利亚，本意是展现北京对索国政府的支持，也彰显中国在非洲影响力的扩张。尤其近年来，美国等西方国家和中国都在东非角力，中方希望透过高层互访，巩固和索马利亚的关系。再加上以色列在2025年底突然宣布承认索马利亚境内的分离政权索马利兰共和国为独立国家，令索马利亚政府和中国都大为光火。索马利兰是索马利亚北部实际独立运作的地区，中国与索马利亚一样不承认其独立地位。北京当局强烈谴责以色列的决定，声称坚决反对。可以想见，王毅此时到访摩加迪休，不仅是为深化经贸合作，更带有与以色列外交动作抗衡，声援索马利亚主权的意味。在计划出炉时，索马利亚政府对此欣喜若狂，视之为外交突破，希望借中国外长来访提高自身国际地位。然而，就在外界认为中国这步棋气势不凡之际，剧情突然急转直下。1月9日当天，王毅没有按原定行程从伊索比亚飞往索马利亚，而是临时改变路线，直接飞去了坦桑尼亚，完全跳过了索马利亚这一站。消息传出，各方哗然。索马利亚方面起初对外宣称，中方是因技术性原因推迟访问，但具体原因却语焉不详。直到中国驻索马利亚大使馆在1月11日发表声明，才说是因日程安排原因调整了王毅访问行程。中国官方试图淡化此事，表示双方已改以电话会谈代替面对面交流，
强调中索关系依然坚固，不会受一时一事影响。王毅还在电话中请索马利亚外长转达北京对索国总统和总理的问候，并邀请索国元首年内赴中国出席中阿峰会。同时，老调重弹地赞扬索马利亚坚持一中原则，并不忘强调反对索马利兰勾结台湾谋独的行径，仿佛取消访问这件尴尬事可以用一通电话与几句外交辞令轻轻带过。但国际媒体和舆论显然不打算让中国如此轻松过关，大家纷纷猜测究竟是什么原因让一向自诩战狼的中国外交在索马利亚碰了软钉子。最普遍的解读便是安全因素。的确，索马利亚虽然近年局势略有好转，但恐怖组织青年党与盖达组织有关联，仍十分活跃，时有炸弹袭击和暗杀事件。北京方面可能在最后关头收到情报，认为摩加迪休治安风险过高，难以100%确保王毅的安全，与其让外交部长身涉险境，不如干脆取消行程，以策万全。毕竟，对中国政府而言，高官遇袭是绝不能承受的外交灾难。如果真是出于安全考量，那么王毅临时变卦也可理解。然而，一个尴尬的比较浮现出来。就在几天前，以色列外交部长吉登·沙阿尔亲自飞赴索马利兰首府哈尔格萨，与索马利兰总统公开会晤。那次访问进行得轻松而安全，毫无意外发生。索马利兰当局显然有备而来，给予以色列高官最高规格礼遇，确保行程顺利圆满。而反观中国这边，索马利亚政府却被质疑连外长访问的安保都无法保障，最终导致中国方面临阵脱逃。于是，索马利兰官方在社群媒体上狠狠地补了一刀，他们发文嘲讽道：几天前我们索马利兰首都才成功欢迎了一位世界领袖级的外长到访，这是公开且安全、充满尊重的历史性会晤。反观另一个国家，指索马利亚却连外国高级外交官的安全都保障不了，弄得中国外长因安全理由临时取消访问，究竟谁才是真正能行使主权的国家？这番挖苦可谓一针见血，不仅打脸索马利亚，也让中国外交相当难堪。索马利兰的嘲讽背后，凸显的是非洲之角两个政治实体的常年角力。索马利兰原是索马利亚北部的一部分，1991年索国内战爆发后，自行宣布独立，建立了自己的政府、军队、货币和宪法，在境内维持了相对稳定的统治。但迄今绝大多数国家都未承认其主权地位，以色列成为全球第一个正式承认索马利兰的国家。当然不是心血来潮，而是有着明确的战略算计。分析人士指出，红海亚丁湾地区近年因也门战争持续紧张，亲伊朗的也门青年运动、胡塞武装多次对途经红海的以色列船只发动攻击。以色列迫切需要在红海沿岸找到可靠伙伴，以确保该战略水道的安全。索马利兰恰恰控制着红海入口之一的亚丁湾沿岸，地理位置极其重要。因此，以色列抛出亚伯拉罕协议的精神，拉拢索马利兰，意在未来可能在当地设置情报或军事合作据点，遏制伊朗在该区域的影响力。一旦合作成型，以色列在非洲之角将拥有一个友好的落脚点，对抗潜在威胁。这对中国而言未必是好消息，因为中国在附近的吉布提也有海外基地，是红海航道为一带一路西线的命脉之一。以色列搅局背后其实也有美国势力的影子，是西方在与中国和伊朗争夺区域影响力。回到中国这边，王毅缩走索马利亚，也使索国政府颜面扫地。原本想借中国撑腰的摩加迪休当局只能失望收场。不过中国事后还是做了一些安抚动作，除了前述电话补救，中方也重申高度重视中索战略伙伴关系，支持索马利亚维护主权统一等立场。换言之，中国表态会继续站在索马利亚一边，反对索马利兰的分离主义。对北京而言，这也是顺带敲打一番台湾，因为台湾早在2020年就在索马利兰设立了代表处，与之建立实质关系，引来中共的强烈不满。北京此次不惜在官方声明中特别点名谴责索马利兰勾结台湾，正是要显示在国际舞台上，只要涉及台湾，中国绝不缺席发声。然而，这番话对于缓解取消访问的尴尬帮助不大，反倒让一些国际评论揶揄道：
中国外交真是一刻不忘台湾啊，哪怕自己放了盟友鸽子，话锋还是先怪到台湾头上。王毅索马利亚放鸟事件不胫而走，很快引发了广泛的议论。过去几年，中国外交以咄咄逼人的战狼风格著称，外交官动辄强硬回怼西方，在国际场合高声表态，毫不示弱。然而这一次，战狼们却展示了罕见的柔软腹地，面对未知的安全威胁，他们果断地选择了退却。尽管慎重并非坏事，但如此公然的临阵脱逃，难免损及中国外交的形象。一些西方媒体酸言酸语的评论，中国的战狼原来也会怕黑。还有舆论指出，中国固然善于铺红地毯欢迎外宾，但在动荡地区如何保护访问安全上经验不足，比起老道的西方外交运作仍有差距。这也折射出中国在海外影响力提升过程中面临的挑战。要成为全球强权，不仅要有强硬表态，还需要有在乱局中保障自身利益和人员安全的硬实力与执行力。此次索马利亚形成生变，或许暴露了北京在这方面的短板。从另一个角度，王毅的非洲之行和中国在伊朗问题上的态度实则有一个共同点：谨慎收敛，避免卷入可能的危机。无论是在红海边缘知难而退，还是在波斯湾畔观风察色，中国当前的外交策略明显趋于保守。这与几年前那种高调推进一带一路，敢于在南海强势造岛，在国际舆论场寸步不让的气势形成了有趣的反差。有人说，这反映了习近平步入第3任期后对内外局势风险的重新评估。中国经济增速放缓，内部问题不少，国际上又面临以美国为首的围堵，此时不能再大步冒进，而要以稳为先。在这种思路下，对外交往宁可放慢脚步，避免节外生枝。然而，过度的退让也可能带来隐患。杜金之所以敲打中国，正是担心中国一味后退，终将退无可退。如果中国眼睁睁看着委内瑞拉被美国拿下，伊朗政权摇摇欲坠，在他日台海或南海出事时，又有谁会站在中国这边？毕竟国际关系往往讲究一个投桃报李，你袖手旁观，他日难获援手。当然，中国或许计算的是另一笔账，自身综合实力依然在上升，只要不犯颠覆性错误，时间终究站在中国这边。只要中国本身够强大，就算友邦一时出事，未来中国依然可以再建立新的伙伴关系。更何况，有些国家如前述委内瑞拉和伊朗，政权更迭后也未必完全倒向西方，搞不好还需要仰赖中国市场和资金，届时北京再见机行事也不迟。这种4两拨千斤的太极打法是北京长于的一种生存智慧，只是它也充满风险，一旦判断失误，可能在国际上陷入更加被动的境地。回到我们开篇提出的问题，习近平全力切割伊朗，惹火普丁。看来习近平政府在伊朗问题上的所作所为，确实引发了以杜金为代表的一些俄国强硬派的不满甚至怒火。但对真正掌权的普丁而言，他会因此与中国交恶吗？恐怕未必。中俄关系固然因利益分歧有暗流，但双方都清楚彼此仍在同一条船上取暖。美国的压力同时逼向莫斯科和北京，两国没理由闹翻，顶多也就是各自不爽，私下抱怨几句。反倒是杜金透过喊话，敲醒了中国内部一些麻痹大意的人，提醒他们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要想在国际上当老大，该付出的时候也得付出，不可能光让别人挡刀，自己躲后方。而王毅访索马利亚紧急放鸟，战狼怕了，这件事则为中国外交敲响了另一记警钟。光有强硬言辞和宏大计划不够，还需要踏实的行动能力和对风险的掌控力。战狼偶尔示弱并不可耻，生命安全和国家利益永远优先，但如果次数多了，战狼这个牌子就可能逐渐破产。未来中国外交恐怕需要在强势与务实之间拿捏得更准，才能既避免无谓的冲突，又维持大国的公信与威严。2026年开年不到半个月，中国外交已经迎来如此跌宕起伏的戏码。远方，昔日盟友风雨飘摇，北京进退维谷，眼前精心布局的外交秀却临门刹车，颜面扫地。这一系列事件串联起来，让人不禁要问，未来的日子，当国际风云更加诡谲，中国将如何在夹缝中求生？是挺身对抗，
还是隐忍避风？是力保朋友，还是独善其身？每一个选项都充满代价与后果。或许对习近平来说，目前最务实的策略就是熬自觉，避其锋芒，等待时机，熬过美国这一轮猛攻，再图后继。只不过天下风云变幻莫测，很多时候退让并不能换来风平浪静，相反，对手可能步步进逼，让你无路可退。当红线一再被触碰，中国终究要做出抉择，届时切割也好，放鸟也罢，都将是更大博弈的一环。总之，今天的故事告诉我们，国际政治如同一盘险棋，稍有不慎便满盘皆输。中国的战略家正在苦思应对之道，美国和俄罗斯则紧盯着中国的每一步进退。习近平能否在乱局中杀出一条血路，既避免当镀金口中下一个倒下的目标，又守住改革发展基本盘，这将是未来一段时间全球关注的焦点。我们也将持续观察这头东方巨龙如何在荆棘满布的道路上前行。毕竟，战狼也好，熊猫也罢，它终究要面对现实丛林的残酷竞逐。唯有智慧与胆识并举，方能化解眼前的困局，迎来柳暗花明的转机。让我们拭目以待，中国下一步将如何落子？